今天有没有干货？要不你们先喝口水，为什么？怕太干。今天的这件料子色彩丰富，红皮和绿带分布在紫白肉的两侧，有几处绵裂是比较紧分的地方。这块桑彩的红在料子的皮边跟绿带有很大距离，设计的难点是如何把两色连贯起来，同时保住中间贵气的紫肉，让这桑彩巧妙联系成一个整体。我们先根据纹裂的分布，适当的取出一个合理的造型。发现左上方去掉一个小边角之后，红绿两色呈现出了对称的结构状态。两条对称的丝带，保留贵气的紫肉。我觉得题材有《白居易长恨歌》中的比翼鸟，讲的是有关唐玄宗与杨贵妃的爱情故事。两边对称的丝带翘成比翼鸟的翅膀，绿为雌，红为雄，然后将中间档子雕刻成比翼鸟的身子，这样桑彩就联系起来了，自然大气。展翅滑翔的姿态让整件翡翠焕发出了新的生命。哇塞，比翼双飞真浪漫，爱意也满满。比翼鸟仅一目一翼，雌雄须并翼飞行，人们都将比翼鸟作为爱情的象征，借此来表达对两性之间和谐美好的祝愿。干不干？太干了。